这绝对是我见过最孝顺的大孝子。他把死掉的外婆放进冰箱里，好好的外婆直接冻成了老太牌大冰棍，只为每个月继续领取老太太的退休工资。大漂亮怕外婆挨饿，还贴心的给外婆准备了烧鸡、鸡翅大肘子，多损呐！就在前天，大漂亮和2个闺蜜合伙的公司快要被他们搞破产了。不幸的万幸是，还好有80岁外婆的养老金可以维持几天。没想到隔天外婆就嗝屁了，大漂亮直接被吓出了你手机里第3个表情。正当大漂亮一筹莫展时，闺蜜出了个馊主意，说只要把外婆藏起来，依然可以领外婆的养老金。孝顺的大漂亮立马同意了，说干就干。闺蜜贴心的测量冰箱尺寸，接着几人就把外婆放进1.8米的大冰柜里。没想到第2天，警察大山就找上门了。大漂亮立马把冰柜上摆满物件。Allora, a cosa devo il piacere? Ma no, niente, una piccola ispezione fiscale. 随后连哄带骗的把大山忽悠走了。刚到下午，惊魂未定的大漂亮和闺蜜决定把外婆解冻，然后举办葬礼。经过7、82个小时后，冰冻的外婆还在滴水。没想到这时大山再次敲门。